点三六五，我们一同在神的话语当中领受从上头来的祝福，从上头来的恩典。基督徒，我们珍不珍惜圣经提供给我们这么许多神的应许和恩典呢？我们讲圣经里面有3000多个神要给我们的祝福，但是很多的时候，基督徒，我们真的很轻忽啊。对于世界上的很多事情，谁欠我多少钱了？那个应该我升的职我没有升了，对这些事情可能我们很在乎，但是对于更大的上帝要给我们的应许，我们在不在乎呢？从约书亚记在分地当中，有一群人，他们很在乎神的应许，他们很在乎要得到上帝要给他们的产业。这一群人是谁呢？我读给你听，在17章里面，17章在第3节、第4节里面讲到，马拿西的子孙当中有一个人，这个人叫做西罗非哈，他没有儿子。按照以色列人他们分产业的模式，那个儿子每个人都有产业，女儿呢，可能跟我们早期华人的这种观念很像，就是、女儿嫁出去了，没有产业。但是这个人因为没有儿子，他关系到如果没有儿子，没有分到属于的产业，那么属于他们这一支派将来就没有了，就没有了，这个产业都被别人分走了。所以他的女儿们来到约书亚的面前说，上帝答应我们的，他是这样说，他说耶和华曾经吩咐摩西在我们的弟兄当中分给我们产业，虽然别人都有弟兄，我们没有弟兄，但是在这些众支派的弟兄当中，我们虽然是女儿，我们要他们去争取，他们要这件事情，其实真的给我很多的提醒，说这五个女儿，她们很在乎我们这一支派有没有得到神给我们的产业，有没有得到神给我们的应许。对于今天的基督徒，我们也需要在神面前求主光照。我还是说，很多的时候在工作里面，在婚姻里面，在财务上面，我们很在乎别人有没有欠我的，有没有本来应该是我的，后来被别人拿走了，哇，我们可以力争到底。但是对于这些世界上其实稍纵即逝的这些，我们很在乎，对于那个永恒的神在永恒里面要给我们的应许，给我们的祝福，我们在不在乎呢？这五个女儿在乎神答应要给他们的，在乎神要给他们的产业。基督徒的弟兄姊妹，我还是说，我们每一个人，我们都是被拣选的族类，我们被神拣选，神在我们身上都有一个应许之地是要给你的，你在不在乎呢？如果你真知道神要给你的应许之地是何等的宝贝，我们大概很认真的会去读圣经，说，哎，告诉我，上帝啊，你在我身上答应要给我的到底是什么？我一定要去得，因为那是很宝贝的。我求主把在马拿西支派的这个五个女孩子，这五个姐妹，她们心中所在乎的，也成为你的在乎，我的在乎。我再说，这个五个女孩子很在乎神应许要给她们的，很在乎那个所应许的产业有没有得到。你在不在乎神应许要给你的产业是什么呢？你在不在乎有没有得着神要给我们的那些呢？愿主给我们那个在乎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啊，是的，我向你求，让我们不是对世界上的事很在乎，对属灵的事反而很马虎。对于那个世界上我们所拥有的被别人分去了，我们可能许久念念不忘，但是在属灵里面，让我们在乎你的应许，在乎你要给我们的产业。主，把我们那个在乎的心放在我们里面。谢谢主听我们的祷告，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但愿对属灵的事情的在乎，上帝摆在你的心中，也摆在我的心中。双手表明我
尊重你圣洁至高的名，全心来赞美你，举双手表明我爱你，主你是我的一切，我尊重你圣洁至高的至高。